Benjamin Britten 在阳光下哈，能看出来里边深红，外面是发光的浅红，像晒旧了那种，但是又非常的娇媚。比较一下各种不同阶段的，这个就已经是开了，完全开了，开的有点过了，我会给它摘下来吧。这加州太晒了，这个是正正好，哎呀，太美了，实在是太美了。看看这阳光下跟